一束永不凋零的浪漫，花与毯的魔法切换。今天就一起来学习它的织法。视频采用断染的蛋糕线以及 4.0 的钩针。我们先来环形起针，带线钩出，接着锁2针作为起立针。第一圈，我们需要在线圈内编织12个长针，钩针绕线穿过线圈，带线钩出，合并第1次线圈，合并第2次线圈。新手宝子可以在这个地方系上记号扣。接下来，我们继续在这个环里面去起11个长针。12个长针完成之后，咱们收紧线圈，取下记号扣，和咱们的第1个针目引拔连接。第1圈完成，第2圈咱们先锁2针，作为这1圈的起立针。接下来在每个对应的针目里边增加1针，也就是同一个针目里边勾2个长针。2组花样之间用1个锁针进行区隔，后面依次重复操作。第2圈结束，在第1个针目上编织1个引拔针。第3圈，2个锁针起立，在第1个针目上编织1个长针，到第2个针目上编织1个长针加针。1个锁针区隔主体上空1针，到下一个针目里边编织1个长针，相邻针目里边编织1个长针加针。1个锁针区隔后面依次重复操作。第3圈结束，和第1针引拔连接，锁2针起立。第4圈，在第1个针目上编织1个长针，到第2个针目上编织1个长针，第3个针目上增加1针，编织1个长针加针。完成后锁1针，主体上空出1针，到相邻针目里边重复刚刚的花样，1个长针，相邻针目1个长针，下一个针目加1针编织，长针加针。完成之后锁1针，后面依次重复。第4圈完成，和第1针引拔连接。第5圈先锁2针起立，在第1个针目里入针，勾1个长针，第2个针目里入针，勾1个长针，第3个针目里入针，勾1个长针，第4个针目里加1针，勾1个长针加针。完成后锁1针，锁针部分这1针空出，勾到相邻针目里，重复刚刚的操作。1个长针，2个长针，3个长针，长针加针，后面依次重复。第5圈编织完成，和第1针引拔连接，一样的2个锁针起立，进入第6圈。第6圈的加针规律和前面是一样的，咱们第1圈这里是环起12个长针，第2圈这个地方是规律是长针加针，相邻针目之间1锁针区隔。第3圈这里是1个长针，1个长针加针，花样之间1锁针区隔。第4圈是2个长针，1个长针加针，花样之间1锁针区隔。第5圈这里是3个长针，1个长针加针，花样之间1锁针区隔。到第6圈同样的重复规律，这个地方4个长针，1个长针加针，第7圈接着增加，一直重复规律，编织到自己所需要的长度。
编织到需要的长度后，咱们换线编织叶子的部分。这里可以从任意位置入针，钩针带线绕出，先编织一个锁针，接着同一个位置入针，编织一个短针，数2针，主体上相应的空出2个针目，入针编织一个短针，后面重复操作，2个锁针，主体上空出2针，编织一个短针。大家用同样的办法把这一圈编织完成。叶片部分第2行先钩织1，各锁针起立，接着在第1个针目里边入针，编织一个短针，锁针洞里边入针，编织2个短针，相邻针目里边入针1个短针，锁针洞里面入针2个短针，后面依次重复。叶片的第3行，先编织3个锁针，找到对应的长针针目，往前数1、2，在2和3之间入针，编织一个短针，翻转过来，在这条锁针上面编织一个短针、1个中长针、3个长针、1个中长针、1个短针。完成之后，锁3针，将织物翻转过来，回到对应的这一个长针，织物上往前数1、2、3、4，在4和5的这个位置入针，编织一个短针，翻转过来，同样的在这条辫子上面编织一个短针、1个中长针、3个长针、1个中长针、1个短针。雨轻轻，我听见你声音，你拿着伞靠近，为我遮着风挡着雨，一点点想哭泣，一点点想着你，你的爱很珍惜，我总依赖着你。完成后来到主体上，往前编织8个短针。你就像风在说话，顺着我方向，你就像海中的波浪，对着我成长，我明白你的回答。接着第3个辫子针，从对应的这个长针针目上往前数1、2，在2和3的位置入针，编织一个短针，翻转过来，重复刚刚的操作，1个短针，1个中长针，3个长针，1个中长针，1个短针，接着3个辫子针再翻转过来，继续回到刚刚对应的这一针，针目上往前数1、2、3、4，在4和5的这一针针目上入针，钩1个短针，翻转过来，重复前面的操作。回到主体上，继续编织8个短针，后面依次重复就可以了。叶片的部分完成之后，我们来到花朵的钩织。这里花朵我钩了2个小样，这个呢是咱们不断线一体钩织，直接引拔的。这个是单独钩织，完成之后再组装缝合上去的。这是2版的对比效果，这一版会更加简便快手一些，那这一版出来的效果，花朵会更加饱满有型一点。好，接下来我给大家示范一下它的具体钩法。辫子针起手，编织12个锁针，
接着咱们到1到2到3，从这边挑辫子针入针，编织3个长针。雨轻轻，我听见你声音，你拿着伞，然后到相邻的每个辫子针里面入针，都编织3个长针，依次重复到底。完成后拉长线圈，断线。找到开始的这个地方，按规律把它卷起来。取出咱们的缝合针，按线穿过。你稍微按压花心的部分，让花朵更加好看一点。缝合固定。完成后，拿出咱们的毯子，把花朵放在对应的位置上，单线穿过。大家用这样的规律把整个花朵的部分给它组装完成，这是完成后的样子。青梅煮酒的配色，温柔如油画，我给它取名叫折春毯。折叠的春天，展开即是花期。